关于那个真武大帝啊，就是我那个房间有啊，前面的视频你可以去看那个窗帘是他那个样子，然后骑着龟是吧，这个骑着玄武啊，就是他们有龟有蛇嘛，啊，斩妖除魔，那时候就创业时期，他年轻的时候真的很厉害嘛，然后他这个福薄未到，这个天界的孩子，然后他管辖的部门他有很多个啊，有很多是他直属，啊，他是东南西北，他属北嘛，啊，但是说比其他几个人家是单独的，但是他管的更多，啊，就一领会就好了啊。然后这个我们说伏羲女娲，啊，说伏羲也是一画开天，盘古也是，只不过他拿斧子更形象，这个伏羲又后来又被称为这个人皇氏，说法都不一样，三皇五帝他这个排序怎么说都有啊，那就是踩着什么华胥氏的脚印出生的啊，那个盘古那个老子是吃里的嘛，他这个你反正就没有爸爸，爸爸就是上天很神。是谁他也不告诉你，就这种事儿是很多，你会发现很多圣人很多了不起的人他就没有爸爸，他到底是怎么搞的，反正他就不告诉你，哎，这个历史你就发现现在以后我们去注意啊身边的人有没有这样的。这个伏羲那当然他那个年代我们要说如果是按人的角度啊，他到底是一个人还是一群人，是一个氏族搞的，这个考古这个留给什么才不过几千年嘛，啊，这很多东西咱都找不到，但是传下来的啊知道有那个人，大概我们说七千年啊的样子，那个时候那至于说你要说是原始人那我们没话说，有西方人。那用现在的很多考古在辩证呢，啊，那个时候好像还有一些这个史前啊文明，对吧？那个时候也很发达，那就这就是人的角度。您如果是从神话、从神的角度，那他就神的孩子，那他做的很多事儿，那人神共治啊，那个期间，就包括希腊神话，他有一段时间都是人神共治，很多那个英雄出来的那都是神跟人的孩子。你有兴趣慢慢去研究，就会发现其中的一些，哎，就是说一些一看就是假的，一些呢，哎，有一些道理，哎，怎么中西都有交错的地方，哎，都有这个共同的地方。伏羲女娲，她是这个兄妹。缠在一起，那个就是人类的这个基因组织 DNA 啊排序，这个就是这样规律排下来，我们都说是他们的孩子产物。那如果按现在这种科幻题材的这种考古啊，就是说有一定基础了，然后再去发现的，那怎么来的呢？它是这个外星问题。说神啊什么的都是外星，总之就是一个灵，就是一个比人类厉害的人嘛，啊，或者是你说他动物嘛，是吧？人手蛇身是吧？就你人就长那个样子嘛，啊，在人家那人家就好看嘛，反正好不好看他就长那样子。他这个就是用基因技术啊，就是改造。还有一个同时期的叫好像叫昊天，就是那个是他们同时来的另一个，关于这段呢我们说不完，下节吧。